诸位法师、诸位同学，请坐。请听我念三皈依。阿舍利存念，我弟子妙音，师从今日乃至明存，皈依佛陀两祖众尊，皈依大摩利欲众尊，皈依僧伽诸众众尊。阿舍利存念，我弟子妙音，时从今日乃至明存，皈依佛陀两祖众尊，皈依大摩利欲众尊，皈依僧伽诸众众尊。阿舍利存念，我弟子妙音，时从今日乃至明存，皈依佛陀两祖众尊，皈依大摩利欲众尊，皈依僧伽诸众众尊。请看《大经科注》第577页，577页，倒数第六行，我们看黄念老居士的注解。大事广修，不可思议，普贤大士之德，故其甚感，殊胜的感应，也不可思议。受云身口常处无尽妙想。下面举例子，有如旃檀，旃檀者，印度香木之名，我国所无，翻译为娱乐。就闻到这个香啊，它有快乐的感觉啊。据慧远音译，此木有赤白二种，白檀能治热病，赤檀能去风肿，故名啊玉露。旃檀是上好的香料啊，但是它是木，树木长的旃檀树，可以入药啊，就是说它能治病啊。有两种啊，有赤色的，有白色的。白色的能治热病，赤色的能去风肿。有这么好的疗效，优婆卢翻作青莲花、红莲花，佛经上常常啊看到的，气化了，香气芬馥，慧远音译里头有记载，这优婆罗花名，它的叶下长，茎下呢小圆，向上啊，就尖尖尖。佛言：“
相思。啊，经里面多用啊，青莲花眼，比这个比喻佛的眼之好。啊，这种莲花在中国也没有。啊，中国的莲花我们看过，叶很大。如果眼睛像莲花了，就不好看了。啊，这个青莲花样子像中国的菊花一样，它叶多细长，啊，上面的尖，下面圆，所以很值得了观赏，啊，大师。身口常出妙想，这是戒德所感。观佛经第三卷说，常以戒香为身璎珞。啊，又戒香经说，世间所有诸花果乃至沉檀，这说檀香，沉是沉水香，啊，它比水重，就放在水里它不是飘起来，它沉下去，啊，叫沉水香。檀香、龙舍香，啊，龙眼舍香，龙舍是两种，啊，那么如是等香啊，非辩闻，啊，是很香，但是距离远了就闻不到了，啊，近的时候能闻到。说唯闻戒香遍一切，啊，这就是说，世间一切香啊，比不上戒香。戒香从哪里？从自性里面流出。啊，流出确实它是周边法界，我们一般人闻不见，不是香不周边，是我们的鼻根出了问题。那有定功的人能闻见，定功越深，他闻的香就越浓。啊，佛的光，凡夫见不到。啊，也是有修行人。有定功人他能见到，就佛光遍照，这不是一句恭维的话，是真。那我们的肉眼见不到的光啊，太多了。啊，譬如现在大家熟知的 X 光，肉眼见不到。红外线肉眼见不到，啊，要知道光有无量光，
因有无量的因身，相也是无量啊，无量无边际的，我们能闻的非常有限，这就是六根有障碍呀。如果六根没有障碍了，这个世界就变样子了，不是我们眼前所见所闻所说之的。啊，特别是西方极乐世界。啊，西方极乐世界讲到究竟之处，就是每个宗教里面所讲的天堂、天园。啊，为什么呢？它是自性里面发的，没有借任何力量的造作。啊，是信德圆满的流露。那么佛教人终极的目标就是叫你明心见性。啊，这见性有什么好处呢？见性是人生最高的享受，最究竟的享受，最圆满的享受。啊，只有见性的人知道。啊，我们能见性吗？答案是肯定的，能。怎么见性呢？放下就见性了。为什么要放下？因为那些东西是障碍自性的。啊，是染污自性的。应该要放下。啊，自性是清净心，清净到基础。自性是平等的，平等到究竟。啊，大乘教里面说，跟中国传统文化里面所讲的都是完全相同。真心能生万法，啊，万法，无论是哪一法，它的光、它的色、它的香，都是圆满的，都是周边法界的。我们人不知道啊，我们有没有份呢？有份呐，是我们自性本自具足的，人人都有，法法皆具，不但人有，一片树叶具不具足？具足。一株小草具足，不仅如是。啊，经典里甚至告诉我们，都是真话。一根汗毛，一粒微尘。啊，佛经上讲的微尘，都是我们肉眼看不到的。现在科学家发现的最小的物质中微子，经上讲的微尘是说这个东西啊，这个东西是物质里最小的，不能再小了，再小就没有了。
这么小的东西，毛，一根毛，毛的尖端。佛告诉我，这尖端里面有圆满的宇宙，科学没发现，科学找到这个小东西。佛说，这个微中子里头有圆满的宇宙，这一句话，所以我以前常想，没有科学的知识，古人怎么能相信佛说这些话？他不怀疑，这是让我们佩服啊！我们叫信心呢，我们不能跟古人比啊！啊，我学佛六十几年，对经典上说的这些东西，最近两三年我才相信。那为什么？看到科学报告，看到科学的成就。啊，我们今天看到的晶片，你们的手机，啊，天天用的，啊，比指甲还小，那里头有多少资讯？有声，有光，有色。啊，插到电视机上面，画面就出现了。那多少东西？所以我相信佛经上说的，毛端微尘里头有整个宇宙的信息。啊，这是大乘经上讲的科学。现在科学还没有达到啊，那没有达到全宇宙的信息啊？为什么？因为它是一体的，这是理论第一句。啊，全息被科学发现了。啊，用照片来做说明。啊，全息的照片，它是用两只镭射光。照相，照成一张照片。这个照片写出来是一条一条的条纹，看不到东西。用一只镭射光去照它，照片现象。把这个照片撕成两张，在镭射光照之下，两个完整，完整的，一点缺陷都没有。把它撕成四张，四个完整。撕碎成一百张、两百张，就变成一两百张小照片，张张是完整的。这宇宙的奥秘呀，被人发现了。大乘经上告诉我，每一粒微尘就像把整个宇宙球把它撕碎。里面呢，里面是完整的宇宙。没有看到破碎，没有看到欠缺。这是华严经所说的一句话，大小宝儿，没有大小。所有一切对立是假的啊！整个宇宙任何一点它都是圆满的，都是全宇宙在里头。
严经上说的，什么人有能力到微尘宇宙里面去观光去参学呢？普贤菩萨。当位的普贤是等觉菩萨啊，换一句话说，等觉菩萨有能力在一微尘在一毛端里面去参访设法一切诸佛，去供养去听经去闻法，乃至于帮助佛教化众生，在一微尘里是大臣呐、啊，现在我们渐渐可以相信，它是高等科学，不但是高等科学，它是究竟科学、圆满科学。啊，那么从这个事实让我们产生一个概念，宇宙跟我们的关系实实在在是一体，不能分割，全宇宙是一体。啊，唯一的真神是什么呢？就是自性，能生万法，能现万法，啊，能隐万法，隐是不现，隐现不二。啊，慧能大师开悟。第三句话是隐，就是何其自性，本自具足，这是隐。那、啊、什么都没有。净土中讲最高境界，长吉光净土。长吉光里没有形象，啊，物质、心理现象、自然现象，统统没有。啊，但是他能现物质现象，能现精神现象，能现自然现象，他能现。啊，隐现自在啊。啊，隐现在缘，缘是什么？众生有求，佛就有应，上帝就有应，有求必应。为什么？他一提念头才动，那个地方就知道，就知道了。应以什么身得度，就现什么身。应以什么方法教他，就用什么方法。身没有一定的形象，法没有定法。啊，现身说法全从自性里头流出来。从自性流出来叫真理啊。叫真法了啊，叫真身了。这个是佛家总的一句，称为不思议境界，是我们自信圆满具足的。
诸佛如来真的究竟，化身菩萨虽然真的还不究竟，还差一点啊！但是他们的作用跟如来果地上啊，可以说没有差别。佛法修学叫内学，不从外呀，从内呀。啊，所有一切都是从自心流出来的。诸佛菩萨纯心纯善，所以那个世界显现出来的是天堂，是极乐世界。啊，为什么？没有丝毫的负面的。负面从哪里起来了？从念头起来。啊，要知道真心没有念头。我们要把念头断掉，才能见到真心。啊，才能见到自心。起心动念就迷了。念头才动，就是波动现象。啊，科学家发现波动现象是宇宙的根源。啊，所有现象都从波动里面产生的。啊，波动现象我们没有办法把它平静下来，那是非常非常深的禅定。大乘教上讲，八地以上，释迦把禅定功夫的前身分成52个阶级。啊，这52个阶级就是摄住啊，这个摄心、摄住、摄行、摄回向、摄地，这50上面等觉、妙觉啊，妙觉是圆满了，起心动念没有了啊，能够见到起心动念，怎么回事情啊？你看八地，八地以上到妙觉是5个位次，52个位次最上面的5个位次，八地、九地、十地等觉、妙觉啊，你完全见到了。佛这个不是迷信的，佛不是说只有他知道，除他之外没有人知道。啊，除他之外，等觉知道，十地知道，九地知道，八地知道。七地以前那是听说，没有亲自证得。啊，这个5个位次亲自证得了，那么修行人。修到这5个位次的人很多，不是一个啊，通通都真的啊，说明
印度释迦牟尼佛他证得的，中国在中国六祖慧能所证得的，不是假的。慧能不认识字，没念过书，这个东西与认识字不认识字没关系，与什么有关系？放下有关系，就是放下妄想分别之处。佛法们常说的，看得破，放得下了。看得破是明白了，放得下是证实了。从哪里入门？从是先看破还是先放下，都可以。众生根性不一样，烦恼重的先放下。啊，那个知识执着的很重的，就先看破。啊，所以障碍两种，一个烦恼障，一个所知障。所知障重的是先放下，烦恼障重的是先啊，这个先放下啊，这个所知障重的是先看破，都可以入门啊。一入门之后，他们两个就协调了，看破帮助你放下，放下帮助你看破啊，往后。就是这个相辅相成，一直到如来地啊，这是60多年前张家大师教给我的啊。所以无论学什么东西，成功的秘诀是用真心。真心跟自信同，真心是智慧啊。用妄心，妄心很累，妄心是记忆啊，记忆是属于阿赖耶，是妄心啊。广学多闻。不是智慧，他没有开悟。啊，开悟的人跟这个广修多闻的不一样。开悟的人，他坐在那里，他什么都没有，空空如也。你问他，他随口答复你。问什么，他都知道。那是智慧啊，没有不知道的。靠阿赖耶的，你问他，他没有学过的，他不知道；学过的他知道，不学的他不知道。智慧开了，不学的，学不学没关系，全知道。啊，这个智慧，这种能力是自己的本能，不是外头来的，你本来具足的。啊，《华严经》上所说，一切众生皆由如来智慧得相。啊，它是自性本有的智慧，诸佛如来多大的智慧，你跟他一样的，一丝毫差别没有。德能啊，德是德性，能是技能，都是圆满的，没有你不会的，叫万德万能啊。向好啊，向好头一个就是身心健康，
没有丝毫毛病啊！啊，为什么？你没有念头，没有念头是纯自然的，自然是最圆满的，是最究竟的。啊，我们凡夫有念，有念就造业，身心就受影响。啊，在影响当中，恶念是最麻烦的，恶念是病毒，善念是健康。啊，恶毒里面的代表是贪嗔痴，叫三毒。贪嗔痴里面延伸出来的，可以说跟贪嗔痴那个毒性一样大。贪里面延伸出情执，这个东西麻烦了。嗔里面延伸出傲慢，愚痴里面延伸出来的怀疑，这个毒性不比三毒差了。啊，里面有这些毒素，外面就很容易感应。啊，就这细菌、风寒很容易感应。这个是身体疾病的来由。除这个之外，因为起心动念，不只是身有感应，整个宇宙有感应，会产生变化。啊，我们自己有经验。50年前，啊，甚至40年前，我们乘飞机看到下面的大地，是非常的可爱。一丝毫染污都没有啊！啊，最近这个5、6年，我们坐飞机，看到下面是一片烟雾，模模糊糊。啊，很少看到下面的是一片干干净净的草原、旷野，很少看见。啊，这个烟雾是什么？从哪来的？雨烟起。啊，人心里头的郁闷呢、啊？人有忧郁症呢、啊，这个怨气是地球的忧郁症呢、啊，他病了，所以才出现这些现象。啊，他怎么会病的？境随心转，居住地球上的人，地球也就跟着生病了。我们的人心变善了，地球也就变善了。啊，山河大地是跟着人心在变。
这个道理，最近这十几年，量子力学家才发现。啊，所以在最近这个十年，啊，尤其是最近两三年，看到一些书店里面，书架上，啊，研究念力不可思议，这些书越来越多了。啊，甚至于科学家告诉我，大众集中在一起的念力，那个能量非常不可思议。啊，甚至于大到可以改变星球在太空运行的轨道。啊，集体的意识在什么地方可以看见呢？在宗教教堂里。啊，但是今天比不上过去。过去那些修行人真有功夫。什么叫功夫？就是把念力集中，那叫功夫。啊，没有妄念，没有杂念。啊，念头集中，集中这一点，产生力量。啊，所以人可不可以跟神相感应？那当然是肯定的。善念能跟神起感应，净念感应力量更强。啊，到无念，无念就圆满了。完全给它相应，那么这个无念又怕人误解，无念什么念头都没有，是的，确实什么都没有，但是他什么都知道啊，这是佛家讲的禅定，定慧均等啊，越深的定，知道的范围越大越广啊，真正到达自性本定，整个宇宙啊，千分之一秒，万分之一秒，是兆分之一秒。那弥勒菩萨给我们讲的，是1600兆分之一秒，动一个念头，整个宇宙都知道。啊，如果有定，什么都不知道。这个定，佛经上叫无相定，也很难得啊，他被无明障碍住了，他什么都不知道，有定没有慧也啊。佛家的禅定是定跟慧是平等的，有多深的定就有多大的智慧啊。如果是有定没有慧，有慧没有定，这都不行啊！一定要定慧均等，所以定叫调直定啊，要调心这个产生能量就大了，这自信的本能啊！啊，慧能大师开悟。把开悟的境界说出来了。释迦牟尼佛在菩提树下开悟，他是入定开悟的。
啊，开悟之后也把开悟的境界说出来了。释迦牟尼佛详细说出来，就是《大方广佛华严经》啊，把整个宇宙方方面面都说到了。那慧能大师是听经开悟的，听五祖讲《金刚经》。讲到应无所住而生其心，这彻底放下了啊，看破放下了啊，这个境界跟释迦牟尼佛境界是相同的，是平等的一个境界。那么他说出来的话只有20个字，那20个字就是全部的华严经啊，20个字细说就是《大方广佛华严经》。《大方广佛华严经》浓缩就这20个字，这是我们不能不知道啊！你真正搞清楚、搞明白，你就相信了啊！他们两个人有，我也有啊，你也有啊，他也有，大家都有啊。问题就是我们没放下。我们没看破啊，那么要学习啊，就得从这上下手啊！啊，能大师第一句话说的，自信什么样子？何其自信，本自清净。他这“清净”两个字，就是我们经体上的5个字。清净平等觉，就这个意思。他说的简单啊，清净平等觉就是自信，自信就是清净平等觉，从来没有染污啊，平等绝对没有波动现象，所以波动现象是假的，是它是生灭法。没有这个现象是真的，永远不变，不生不灭，不衰不变，这是我们自信，这是真正的自己啊！真正的自己没有这种肉体的物质，肉体物质的附带，这不是真的。啊，灵魂也不是真的，灵性是真的。啊，性极其灵敏，你看看，变法界、虚空界，啊，1600兆分之1秒的波动，它都清清楚楚、明明白白。多灵啊，那么第二句说不生不灭啊，自性没有生灭的现象，永恒啊，不变不移，只有这个是真的万物的本体啊。第三句说本自具足，样样具足，什么都不缺啊。哪些样呢？全宇宙如果它有缺，它就不能现，它什么都能现，什么都不缺啊。第四句本无动摇，它不动的啊。这个本无动摇就是自心本定，所以定就很重要了。佛家的修行
八万四千法门，八万四千种不同的方法，不同的门道，修的什么呢？就修的方法门道不一样，达到的效果完全相同，叫你把心定下来呀。净土宗用的方法很简单，就是叫你专注在阿弥陀佛上，你想阿弥陀佛，念阿弥陀佛，其他全放下，慢慢养成习惯啊，用这个方法。这个方法虽然不能达到究竟圆满，但是你可以升到极乐世界。到极乐世界，你就有无量的寿命。你在那个地方再达到究竟圆满，就是明心见性。此地我达不到这个目标，我把它分成两界。我在此地完成往生极乐世界，到极乐世界再完成明心见性，是这么回事情。这个方法保证你决定成功，而且是人人可以做得到。用这个方法成就的在中国这个将近2000年历史当中，不知道有多少人用禅成就的。佛教传到中国来2000年，我们最保守的估计应该超过3000人用禅成就的，就是达到明心见性这个境界。慧能是言下就开悟，这个只有一个。修行半年、一年成就的，有；3年、5年成就的，有；10年、20年成就的，也有。说一闻就开悟的，但只有慧能一个人，只有这一个例子。可是长时间的，1年以上的，30-40年的都有，那就很多了。保守的有3000个人呢，还有教下。教下修止观还是禅，都离不开八万四千法门。唯独念佛往生极乐世界的人多。东晋时代，慧远大师第一个提倡念佛。要集志同道合123个人个个成就，在庐山东宁念佛堂，现在的东宁寺无论大道场小道场大的几百人，小的10几个人，成就的例子太多太多了。我估计不止30万人呢，用这个法门呢，30万人到极乐世界就做佛去了。那么在今天，念佛的人多，往生的人少，什么原因呢？
花花世界，诱惑的力量太厉害了，让你放不下。想放放下了，一转头又提起来了，麻烦在这里啊。所以必须对这个法门要真正了解，要透彻地认识它，你才不会动摇啊，才不会受外面的诱惑啊，知道这个法门带给我们是真实利益啊，其他那个法门我们一生估计不能成就，达不到人家的要求标准，这个法门行啊，这个法门就三个条件。第一个，真正相信，不能有丝毫怀疑。第二个，真想去，像现在讲发心移民到极乐世界啊，对极乐世界，这是介绍极乐世界的一本书，这个环境太好了啊，头一个好处就是无量寿命，在这个世界寿命很短，想学东西时间不够用，来不及啊，在那里有的是长寿啊，那个地方他的身体跟这个身体不一样，这个身体肉身是阿赖耶的相分，念头是阿赖耶的见分，全是假的，不是真的啊。到极乐世界他的身体是法性身，居住的环境是法性土，法性就是清净的，永远没有染污啊！而且到达那边，得到阿弥陀佛本愿威神的加持啊，阿弥陀佛求愿界修集的功德回向给我们了，加持给我们，让我们得到真正的受用啊！我们今天在此地用的是肉身，阿赖耶的相分见分佛加持不上，法性身就加持上了，就一丝毫障碍都没有了。所以圣道极乐世界借作阿惟越智菩萨，凭什么做阿惟越智？凭生到极乐世界得的是法性身，住的是法性土，不是阿惟越智菩萨没有这种享受啊，这个无比殊胜的利益了，我们要不信，这个机会就错过了啊！我们要真正肯相信、肯接受，你这一生就圆满了，什么问题都解决了啊！我想照顾我的亲戚朋友，能不能做到？能，成佛才能做到。不成佛做不到啊！怎样才能看到真正的效应？依教奉行啊！佛怎么教我，我怎么做？感应帮助你增长信心。
这个是真的，不是假的。啊，这部《无量寿经》在中国12种的翻译本，啊，可惜这些本子过去是手抄的，失传了，留下来7种，现在收在大藏经里头。啊，昨天我看蒙古大藏经的目录里头，它有20多种，好像28种无量寿经。我看得很惊讶了，啊，蒙古文大藏经怎么会收这么多？这证明隋唐古大德认为这一部经呢是释迦牟尼佛度众生的第一经，因为佛讲经一生只讲一遍，没有讲过第二遍。唯独这个经多次宣讲，啊，所以我就想找人把蒙古大藏经这28种统统翻成中文，我们来对照一下还有哪些不一样的地方，啊，就知道师尊到底讲了多少遍，这是个重要的信息啊。不是重要经典，他为什么常常讲？啊，根据我们现在5种原译本，断定至少是3次，因为它里面的内容不一样，说明它不是在一个地方讲的，不是对同样听众讲的，啊，所以它有差别。我们今天讲经也有这个习惯呢，场地不一样，听众不一样，虽然讲同样一部经，讲的就不相同，有点契机在哪些听众，啊，讲的次数越多我们就越要重视，啊，特别是在先前这个时代，这个时代什么危机啊？真正危机就是信心丧失掉了，人没有自信心，对父母没有信心，夫妻没有信心，父子没有信心，兄弟没有信心，这才叫真正的危机啊！这是中国历史上从来没有过的现象啊！因为中国人我就都讲信用，哪有不讲信用的道理啊？我们小时候在乡住在农村啊，小镇里头，那时候小镇，很小的镇，有几家商店，大概10家都不到。啊，农民到去买东西，就是没有钱的，没钱记账啊。那谁记账呢？那个老板他记账，我们买东西根本不问，这彼此相信啊。到过年的时候，他拿着这个账来看多少钱的时候，要还他钱。彼此都有信心啊，啊，没有说是要核对呀，要什么这个合同，没这种事情，没听说过。啊，甚至于我们买了，有的人不记账，啊，东西拿到手，有钱了赶紧去还钱，还钱是什么？你什么时候请我的？啊，给他讲，想半天
有这回事情吗？你说那个时候的社会风气多好啊，人民确实互助合作。有欠缺，大家都帮忙啊！现在这个社会不见了，这好东西不见了，我们要把它找回来。首先把信心找回来，要告诉老祖宗可爱啊，要相信老祖宗。我们中国有一句谚语说：“人之将死，其言也善呐。”骗人骗了一辈子，最后要死了不骗人了，说老实话了。那么老祖宗留下来的东西都是好东西，不是好东西留不下来，谁肯给你保存，谁肯给你翻印，给你流通，真正有价值的，人家才干呢，还得挑选，价值里头最好的、最优的，才肯给你流通。次一等的都不要了，所以留下来的全是精华。这些东西真的在全世界保存的最完整的，在中国，这是乾隆皇帝做的好事，编《四库全书》。把这好东西统统收在一起，我们最感激的中国老祖宗发明的文字，发明文言文，这个发明让千万年前这些智慧理念方法经验原原本本，一丝毫没有错误，今天人还能完全用上。这是文言文的功德，外国没有。就外国古老东西要靠考古学家，考古学家是不是能真正懂得意思，有没有意思会错，都非常有可能。这文言文是最伟大的发明，最了不起的一种发明，全世界所有一切科技发明都比不上文言文，这个是我们要承认的，我们要相信怎么可以不学文言文呢？文言文的学习不难外国人毫无中国文化底蕴，3年能学成。我们中国人要真学，顶多2年。国家要开这门功课，让全国人都学，在哪里开？在电视台开。每一天不要多，1个小时。
一年360天，天天不间断。啊，大家认识了，喜欢了。对文言文有了信心，对老祖宗东西有信心啊，所以我鼓励外国人学文言文，因为现在大家都知道群书治要，这个宣传收到效果啊，外国人要看翻译的本子。啊，他们展开这部书，都很感慨，很赞叹，这是一部真实智慧的书，几千年前人写的，现在还管用。这马哈迪说的。啊，所以我鼓励大家学文言文，不要看翻译的，直接去读它，尝到古人的原汁原味。啊，向全世界推动文言文。啊，中国文字比外国文字容易学。啊，中国文字读音。啊，它的原因不同，总共只有420个音。你要先罗马拼音、注音符号拼音，啊，总共只有420个。啊，每一个字有平上去入4个读法。啊，你再乘四，1600。中国人中国文字的音全部在这1600个，这不难学 啊一天学4个字，3个月就学完了啊。在学习中国文字结构，为什么要这写法？这智慧的符号，然后再进一步了解这个字代表的意义。啊，形、音、义。啊，中国文字像画画一样，智慧的符号。啊，懂得六书，懂得文字的结构，啊，文字的缘起。你不知道它读音，看到这个字的形状，就懂得它的意思。啊，你看中国人就好。啊，好，这个文字是一个男孩，一个女孩。啊，男孩在女孩在一起，好啊。啊，这是会意，一看这个意思就明白了。啊，你看到男孩小孩，你觉得好像很可爱。所以要重新认识，要建立信心啊，要认真去学习啊，利用今天这些科学技术啊，国家广播电台网际网络，我相信
一年、两年，问一问可以回复，很快。啊，有这个工具了，有这个基础了，可以多问一问，你就能够欣赏中国传统文化。佛在话摆在面前，你没有欣赏的能力。啊，中国走向全世界，四库全书是中国的国宝，啊，应该作为礼物送给全世界每一个国家、每一个地区。啊，让这部书无论在什么地方轻易可以看到。啊，孔子学院这个硬体是设施，应该向全世界展示汉学文明。啊，首先让人认识它，再进一步它自动会学习它，不需要人劝导。这就是手中长处无尽之宝啊。四库全书，四库会要啊，啊，庄严之具啊，一切所需最上之物，礼要有钱。今天世界走向工业化，啊，物质文明突飞猛进，精神生活赶不上，所以变成痛苦。科学文明带给我们是苦，不是乐，带给我们是麻醉，不是真正的喜悦。啊，迫切需要啊，古代的文明，古代文明是从自信流露的，不是从知识科技里头延伸的。有这个文明的修养，才真正能享受到科学技术的便利。啊，想到这个福报，这是我们多年从观察当中得到的结果。啊，那么今天给我们很多启发。我们再看下面一段，随类先生。随所生处，色相端也，三十二相八十种好，悉皆具足。念老的注解，端端正。魏译本里头，容色端正，言庄严。三十二相是九佛丈六化身而言，则有三十二相。啊，
释迦牟尼佛当年在世，啊，是个美男子，啊，丈六，这是说他的身高，啊，那么这个丈六到底多高？弘一大师有一篇文章《周彻考》。啊，这篇文章在弘一大师略学三十一种里面，啊，那个时候的尺比我们现在短，啊，和我们中国的市尺大概只有六寸，啊，所以丈六这个身呢，大概是现在应该是2米高差不多，啊，是个高个子，它有32相，32相前面我们学过，说若就报身，报身不在我们这个世界。啊，报身呢，那就有84000相，有80种好。啊，指80随行好，此就也就丈六之身而言。那若是报身呢，则有64亿1600万随行好。这观无量寿经上说，啊，他下的引用经文了，观经讲无量寿佛有84000相，这在极乐世界，啊，这是真的。一亿相呢，各有84000随行好。佛的身相美不胜收啊，你无法说，说不出啊。观经上说啊，后面还有84000相，每一个相有84000好，每一个好有84000光明，每一个光明里面都有佛菩萨在讲经教学，啊，可以能够看到整个虚空法界，啊，佛菩萨在那边的活动状况，又法界次第下卷。相好，忍同是色法，皆为庄严显法佛身。但相总，啊，相是总，而好是别。相若无好，则不圆满。啊，所以有相还得有好，啊，这里都说了人亡转轮生亡，啊，色是讲的忉利天实体幻影，忉利天主，啊，中国人称他玉皇大帝。凡是色界天，啊，初禅、二禅、三禅、四禅，统称为梵天。都有相，啊，也就是
通通都有三十二相，但是好比不上释迦牟尼佛。啊，以无好故，所以相不微妙。又《智多论》曰：“相粗而好细，相是粗相，好是细相。你仔细去观看，能看到好。众生见佛，则见相啊，好则难见。啊，众生只看到佛相，细相呢，不容易见到。又相者，与人共得。”专人王有佛菩萨，欲界天有，色界天也有，啊，所以都具足三十二相，啊，但是好，只有佛有，啊，那么相是共相，大家都有。好是细相，不共。啊，人王、欲界天、色界天，啊，要论到好呢，那就不如佛了。这不共，微妙难见了。法藏菩萨因地于三十二相八十种好，悉皆具足，无有缺少。这是修德所感的啊，真正修行功德了。下面一段最上的理由啊，我们给众生，给众生最上的利益，最上的快乐啊，最上的利益跟快乐都在教学里头啊。现在人所活，古人知道最上利益是什么？宗教教育啊！现在人对宗教产生很大的误会啊，因为这两个字解错了，认为宗教等于迷信。现在人都是这个啊，我初学佛的时候也以为宗教是迷信啊，所以根本就没有意愿去接触它啊，特别是对佛教，认为佛教是多神教，什么都外，多神教、泛神教，在宗教里面属于低级宗教。啊，高级宗教只有一个真神。这在学校读书啊，学的一些概念。我这一生要是遇不到方东美先生，这个观念不会改变的，那就错了一辈子啊。方老师是个哲学家，是个了不起的人，
我们在台湾不认识，只听说他是桐城人，啊，方家的后代，桐城派，方苞的第十六代，他以后认识的搞清楚了，以前只知道，啊，桐城方家的后代。就凭这个一点，这摸不到别人的关系，我给他老人家写封信，要求他准许我到学校去旁听他的课程，啊，也寄了一篇文章给他看。啊，我对于哲学和粗浅的认识，写了一篇文章。一个星期，他回我一封信，约我见面。啊，谈谈家乡的状况，以及到台湾现在的生活状况，啊，问我的学历，我告诉他我初中毕业，高中念了半年，又遇到战争，跟着军队到台湾。没有机会再念书了，他告诉我，你有没有欺骗我？我说没有，我说我说的都是实话。老师说，你给我写的信，写的文章，我们台大的学生写不出来。哦，我说老师，因为这个有疑惑。我说我抗战期间是学四年，有四年没念书，那时候也跟着军队，但是喜欢念书。啊，虽然没有在学校里读书，没见他。啊，喜欢读书。啊，一生唯一的嗜好就喜欢书本，其他的都没有。老师最后说了，他说你要到学校去听课，所以现在学校，先生不像先生，学生不像学生。你去听课一定会大失所望。我听到这个话，老师拒绝了，心里很难过。啊，这一点指望啊，就泡汤了。我们静下来坐了大概有五六分钟。老师说，这样好了，你每个星期天到我家里来，我给你上两个钟点课。我的哲学是在他家里，小客厅、小圆桌，啊，师生就两个人，这样学的。这个是做梦都想不到啊，没有交一分钱的学费呀，给我开特别班的。啊，为我讲一部《哲学概论》啊，从西方讲起，最后讲到中国，讲到印度，
印度最后讲到佛经哲学，我很惊讶。我说佛是宗教，是迷信，他怎么会有哲学？你年轻，你不知道，释迦牟尼是世界上最伟大的哲学家。佛经哲学是全世界哲学的最高峰，学佛是人生最高的享受。我在这个单元学习之后，观念改过来了，这认识了，他嘱咐我，佛经哲学不在寺庙，而在哪里？在经典。告诉我，200年以前的出家人都是真正的大学问家，有德行，有学问。现在学佛的他不念了，他不学经典了，所以你要学，要从经典上下功夫啊，只我这一条路，这个路非常重要。他要不是不告诉我，我到寺庙接触出家人，出家人不懂，我就会怀疑方老师骗我。那么这样子，每个星期天见面的，都得到得下去。接受佛经哲学这个课题之后，我就注意他书房书桌上有些什么书，以前没有注意到，以后这些注意到，确定有佛经摆在桌上，才知道他每一天都读书，没有一天空过。那这真的，这不是假的，他自己真干。那个时候台湾大藏经刚印出来，我到这个信息我告诉他，他第二天就订了一套，这么快。日本万字学藏这部书里头对于研究经典很大帮助，注解多。它有正序两篇，正篇是经典，续篇是注解。好的注解统统收在里头。就是经典。我们今天在社会上要做的第一桩事情，就要把手中五经宝藏庄严之具，一切所需无上之物利要有尽。这不是啊，这是什么法宝啊？这法宝是什么？宗教经典。宗教经典分量很大了，现在人工作很忙啊，所以我们必须要组成小组，把宗教经典好的句子揭露出来。像《四库全书》，我们今天高三六零，大家非常欢喜。宗教经典，这是我过去跟宗教往来，这里头十个宗教，也是一条一条的，有英文翻译的。
这等于好啊。啊，我是带个头啊，抛砖引玉，希望每一个宗教都有人发现，编一个三六零。啊，面对全世界，介绍自己的宗教，让社会大众认识他，啊，尊重他，热爱他，向他学习，真正能够救社会，能够救这个世界。啊，别的好事干的人很多。啊，这桩好事没人干的，有人干的，我们不要锦上添花了；没人干的，拼命去干。啊，不但要把它揭露出来，而且还要把它讲清楚、讲明白。啊，我们看念牢注解，我们把它念一遍。啊，如维摩经中之保守，如妙毕而菩萨。菩萨的名号都是表法的。啊，罗什大师曰：“保守者，手中能出无量正宝也。”经典是无量正宝啊，以施报故，手出无尽。你肯布施，一定就有回报，有报应的。财布施得财富，法布施得聪明智慧，无为布施得健康长寿。这三样东西，你都想得到，你得真干修因呢，啊，才能正果。一起，哦，说有缘。以施报故，手出无尽报物，如无河流，故名妙毕。这无河说是印度，印度五个大河，啊，像中国黄河、长江一样，印度有五大河。亦即是判次为十地菩萨之心，以制度成故。妙智融通啊，故随意无碍。义起法师，唐朝是何人？在中国留学，他是韩国人，现在的韩国人，非常有成就。断为上功与下施，对上，啊，这是施诸有情，供养三宝。可见手中所出无尽之宝，庄严之具，所需最上之物，专为上供诸佛，下施众生。如唐仪经云：“住宝香华，床幡增盖，上妙衣服，饮食汤药，即佛藏。”佛藏是从矿，就是一些矿物，啊，从矿里头啊提炼出来的，啊，整万所需，皆从菩萨掌中自然流出。普施众生，利要有情，于一手中啊流出如是无量无边最上之物，真仙华严，亦多相继。圆明具德之宣之啊，这是不是啊？我们读的经要知道，今天我们怎样修法布施啊？需要财的，我们用财力帮助他；需要法的，用法来帮助他。
中国传统文化里头有无尽的宝藏。啊，汤恩比说的话一点都不错。解决21世纪整个世界的社会问题，只有中国孔孟学说跟大乘佛法。啊，他讲的话是真的，一点不假。我们今天走向全世界，要把它扩大。啊，我们提出老祖宗的传统文化，不是哪一个国家，哪一个族群，全世界的。啊，各个不同的族群，不同的宗教，啊，不同的国家，我们尊重老祖宗，把老祖宗东西啊，再把它发掘出来。重新认定啊，过去我们有几百年时间疏忽了啊，把它忘掉了，忽视了他们，才造成今天社会问题，今天灾难问题啊。怎么化解？我们感激汤恩比博士提醒。啊，我们从老祖宗东西去找，能找出解决的方法。啊，特别是唐太宗编的这一部《群书治要》，啊，那是中国5000年历史前面2500年，从三皇五帝到晋朝。啊，这个金石子三部分里面的精华。啊，精华对什么呢？对我们的身心健康。啊，身心修养，家庭幸福。啊，我们事业的管理，啊，现在是管理，啊，然后再推展到治理国家，团结全世界，智慧、理念、方法、效果、经验，全在这部书里头。精华的精华就是《群书治要》，大概有50万字。啊，这个是世界上人大家都学习，我们相信世界会变成天堂，地球会变成极乐世界。啊，我们年岁大了，推动没有这个力量了。我认识，我对他有信心，所以我介绍给大家。啊，极乐世界跟天堂在地球上缔造，完全靠你们大家努力了。啊，大家都认识了，大家都读这个书，都研究这个东西，不难。啊，我对于这个世界非常乐观。为什么人有良心？啊，中国古人说：“人之初，性本善，人性本善。”佛说：“一切众生本来是佛。”我们的信心就从这来的，啊，只是我们迷了，
没有人提醒我们，没有人告诉我们。啊，就像我年轻的时候，没有遇到方东美先生，是迷迷糊糊。对传统东西不认识啊，对宗教更是糟糕啊。啊，有个好老师指引，我们对老师有信心，对老师尊重，信心有了，愿心也有了，啊，就会认真。没有想到一进去之后，啊，锲而不舍，发现到他真的东西，啊，后面只是受化发现，有时因缘。能令无量众生皆发阿耨多罗三藐三菩提心。这一句是梵语音译，翻成中国字无上正等正觉，啊，简单称为无上菩提。啊，由是因缘总指以上种种殊胜的因缘，能令所化的众生，你所教化的众生发起无上菩提之心，深表法藏大士以无量心发无量愿，其无量心一一皆成真如法界，是故愿无虚法功不唐捐，故能令无量众生一乘法界，皆发无上菩提之心，啊，此心就是真如本心，不是别的啊，是自己的真心呐。啊，换一句话说啊，我们人都用真心呢，这个世界就是极乐世界，这个世界就是天堂，不要用妄心。啊，从哪里发起呢？从我自己做起，不要求别人用真心对我，我用真心对人。就成功了。我用真心对人，我跟神圣们站在一边，我跟佛菩萨站在一边，时间慢慢久了，你们统统都过来了。啊，因为我心里想，希望有人用真心对待我，人同此心，心同此理。啊，谁以真心对待我呢？佛菩萨用真心对待我，古圣先贤用真心对待我，列祖列宗用真心对待我，我因此要用真心对一切众生。啊，一切众生皆是佛菩萨，一切众生本来都是神圣。啊，我们读了这些经文，接受经教的熏陶，我得认真干呐，不干不行啊！啊，不干就错了，不干对不起自己，对不起自己的良心。啊，真心也就是良心。好，今天时间到了。我们就学习到此地。